我们说啊，感冒后呢，我们过去感冒完就没事儿，现在呢，感冒后经常会有一批人咳嗽。咳嗽呢，我觉得这原因啊，这是我个人的认为啊，我认为这个原因比较多样。一种就是说我们就是因为外邪引动了肺气不宣，从感冒一直到肺气不宣整个呼吸道出来，中医说的肺湿宣降，然后出现咳嗽。另外一种情况呢，就是我们有气道高反应，有些病人可能出现了感染后咳嗽，这是一部分。或者是有些人原来呢就有一些慢性咽炎，然后因为这次感染之后呢，咽炎这块咽性的咳嗽，这是一部分。还有一些呢，我觉得也是跟自然环境有关系，甚至跟过敏有关系的，都在这个感冒之后，因为这个部位我们都中医说的肺薄弱了，其他情况薄弱了，出现这种咳嗽，这是我们现在，然后还有一些我们自然环境的原因，现在感冒后咳嗽越来越多了。